各位 CP 家人，我是 Mark。我整理了3个讯息分享给全部的 CP 人。那这3个讯息都是经过确认准确的。第一个呢，其实从昨天整个中国有发布武汉肺炎的病例总共有13省，可是来到今天小年夜的今天已经变成25省都通报了。那这代表什么？这代表整个武汉的肺炎已经正式爆发了，这是第一个讯息。第二个讯息呢，有一位名字我忘记了，有一位北大的医学教授，他当年是带着很多医疗团队一起对抗 SARS， 所以他其实是当时被称为对抗 SARS 的其中一位权威。那这一次他一样带着医疗团队协助大家一起对抗肺炎，可是今天晚上的新闻也正式确认了，他也中了武汉肺炎。但是他从头到尾都是全副武装，所以事实上呢，后来的总结，他为什么会中？他穿着医疗衣 N95 口罩，为什么还会中？才发现他原来没有戴护目镜，所以呢，他的总结是透过眼角膜传染的。那这个讯息在讲什么意思哈？从一开始的新闻是不会人传人，到后来已经正式确认可以人传人。那这次透过眼角膜变成什么？变成这一个冠状病毒它又升级了。它这一次不是只有飞沫可以传染，它可以透过眼角膜传染。换句话讲，即使你现在真的戴着 N95 口罩，戴着医疗级口罩，你也都不一定会安全。好，这是第二个讯息。跟第3个讯息，潜伏期有2到12，甚至到2个礼拜这么长。那何谓潜伏期？就是我身体可能已经有了肺炎的这一个，但是呢，我并没有任何的症状。那有一些病毒的潜伏期不会传染人，有一些会。好，那这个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武汉肺炎它的潜伏期就会传染人。所以简单的讲什么意思？可能今天举例，有一个人他其实身体里面已经有武汉肺炎的病毒了，冠状病毒了，但是他身上看不出任何的征兆。换句话讲，我根本就不会知道我身边的谁到底有没有。所以第2点加第3点才是导致整个肺炎真正爆发的最主要原因，因为这个冠状病毒它又升级了。所以呢，透过这3点我想跟全部的 CP 人沟通几个简单的事情。第一个，大家的心态要调整，因为我相信很多人原本的心态都觉得这个其实不关我的事，或者是我没这么倒霉，或者是我可能去到公共场所没关系，我偶尔去一次。这些侥幸心理或者是置身事外的心理，我觉得全部的 CP 人都要修正。很简单的，真的跟自己沟通。既然习大大已经出来呼吁了，那全部的人就跟上啊！跟上什么？我们全部的人都要正式的面对这个问题，我们要进入备战状态，要想尽所有的办法保护自己，保护自己的家人。因为现在春节期间，很多亲戚走访行为真的能少就少，真的可以这段期间先别出门。那这个是保护自己跟保护家人，调整自己心态的部分，就是别再觉得侥幸，别再觉得是不关我们的事了，因为它已经正式的进入爆发期了。以及第2个，我们是 CP 人，我们本来就有一个使命，我们要创造一个有爱、喜悦、和谐、丰盛、富足的世界。所以我们不是只有保护自己的家人，透过这一次的新年，可能很多时候亲戚走访虽然要减少甚至避免，但是电话的沟通、电话的拜年，我想少不了。我觉得在电话的拜年的过程中，就要去影响对方家庭。你其实只要找到一个有影响力的人就可以了，你把这些简单的讯息告诉他。又或者是如果你觉得你说不清楚，那也没关系，你就直接让他听这段录音。因为我想我沟通的这3件事情都很简单很易懂，所以我们自己来创造，我们自己来正式面对这一个话题，我们进入备战状态，我们一起好好的来保护彼此的环境、彼此的家人，然后让整个疫情最有机会停止蔓延。好，谢谢大家，我是 Mark， 祝大家新年快乐。